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趁着今天下雨，我给我车换上一副超强的雨刮器，水弹。这个号称可以给汽车镀膜的雨刮器，就是雨下到挡风玻璃上，它可以直接流走了。说开在高速上连雨刮都不用开了，水直接就被风吹走了。这是我从我朋友修车店里拿的，网上都卖299，好像修车店的零售价也是299。我看了一下。 拼多多好像只卖120多，这是我拿的一个最少的价格，反正别人卖给他多少，他就给我多少钱。我拿了一副，为了让车更明亮，正好趁着下雨天我换一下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已经换好了，现在让它自己刮一会，好像刮一会才能把膜镀上去。这是换下来的旧雨刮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去水性到底怎么样。 反正很干净抓的，雨水下上去可以刮得非常干净。因为今天是下雨，所以看得很明显，真的是滴水成珠哎！你看，这边没有刮到的，还有这边，看看这里滴水成珠，倒点水看看，看自己就流完了。 真的可以说是超强雨刮器了，用这雨刮刮一刮就可以镀膜了，就等于它一直在玻璃上镀一层膜嘛，真的是强啊！水直接就流完了，你看。那大家看到这个雨刮器有多强了吧？真的厉害！我之前在苏州看到有卖过的，但是我买不起，感觉300块钱一副太贵了。 今天走我朋友这里拿，很便宜，很便宜，是发货价，多少钱我就不跟大家说了，但是真的很强啊！终于忍下心去买了一副，之前那雨刮器刮的实在是不敢恭维，买的40、50的那雨刮器都不行，实在是不好用，刮的玻璃上全是水痕，根本刮不干净。这个漂亮的要死，看看，看看走车内往外看。 滴水成珠，我刮一下，哇，一下子干干净净的，一点水痕都没有，真的很强这个雨刮器。这一下下雨天或者晚上开车就比较爽了。之前下雨天晚上开车那刮不干净，你知道那个玻璃折射那个光有多难受。我平常有喜欢开车的人，一副好的雨刮确实是大家都需要的。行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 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